主机一个，大头手机一个，小头手机一个，配料包一个。下面打开配料包，脂肪钳，电源线，加水漏斗，脉搏传感器，防毒海绵，皮尺，开机钥匙，下面进行机器安装。首先安装小头手机，下面安装大头手机，下面开始加水。首先打开进水口，然后打开透气孔，拿出加水漏斗，接到进水口，开始加水。拿出电源线，首次使用时需按下这个黄色的按钮，然后打开开关，翻起控制屏，
拿出开机钥匙。打开机停。五十五。